今天那个阿平寄了一个箱子，里面那个一些药材，他知道我这个身体不怎么好，特意寄了药材给我。妹妹，今天大宝请你吃鸡爪啊，你很爱吃啊，上次吃了十几个，这次又来了一碗，妹妹很爱吃这个。妹妹，你就不吃点饭吗？这有米粥。那不是稀饭吗？对啊，稀饭要不要吃一点？稀饭就着这个鸡爪好吃。吃完再说。等一下吃完再说，先过一下瘾是不是？这一碗能不能吃得完？上次吃了有一二十个，看你这次能吃几个，也不知道吃太多啊。我已经到了半袋了。到了半袋了啊！啊，妹妹很开心，没事，你喜欢就好啊。这确实蛮好吃的，没骨头啊。嗯。妹妹很爱吃。有没有骨头的是软骨。这种天气热啊，妹妹特别喜欢吃这个，这个确实也蛮好吃的啊，妹妹。嗯。这个吃完之后比较舒服。甜甜的，辣不辣？有一点点。有一点点啊，这是属于微辣那种模式的。但是你平时能不能吃得辣？从平时？平时能。能是吧？微辣能吃。比较好吃啊。嗯。罗哥，饭怎么吃啊？确实蛮好吃。等一下我们继续吃啊。嗯。行，那你先吃吧啊。吃了，我吃了这么多，已经吃一半了。已经吃一半了。今天那个阿平寄了一个箱子，里面那个。一些药材，他知道我这个身体不怎么好，特意寄了药材给我。我说他那边主要是那些煲汤，咱也不懂，等下到时候问他一下，看看怎么做的。他说的是有那个给我还写的有那种说明书，怎么做怎么做的。这个包装还紧，挺紧的。好大一袋子，我们看一下。哇，这么多种！哎呀，阿平太有心了，太感动了。他说我这个身体太虚了，对啊，加上这个腰椎也是身体虚的原因，让我补一补。等一下打电话问他一下，看怎么做。这是昨天种的葱。有点旱了，浇点水。哎，妈，这是啥呀？那啊，你看啥东西？这啥东西？是阿平寄过来的。哦。给你治腰的是吧？他说我这个身体不怎么好，要补一补。哦。嗯。看看阿平多好。嗯，是的。嗯。他那边人都是煲汤，煲汤然后补身体之类的。哦。嗯。你要阿平真是重。对，他说让我补一补身体，挺好的。谢谢阿平啊。嗯。阿平，你快回来吧。哈哈哈哈。老妈想你啊。他在上班啊、嗯、等有空的话肯定会回来的啊。就是我想他真是想阿平。嗯。想阿平啊。想阿平了。嗯、把这个菜喂那个扁嘴。这菜都老掉了也没吃。这个放了个叉，我把它带到里面去。嗯，好的。嗯、这个多的呀，都多出来了。多、啊。